我做梦都梦见他晚上用700锁定我。今天开个新坑，老讲干货也没意思，讲一讲风声里边武将的故事。说到黑名单这版牌，我觉得最值得说的就是700和锁定这个牌。然后我就先从700最核心的技能开始讲吧，就是当你使用锁定时，可以抽3张牌，然后分1张牌给一个玩家，这是它最核心的技能，就是它在第1版、第2版、第3版里都是很类似，就是有一些细微调整，但基本都类似。然后这张牌在黑名单里边就是本身就是一个很强的牌了，然后而且关键是我们在大学时候玩的时候，就由于当时对规则不太熟悉，就把6张这个纯黑的锁定加到游戏里，就这张牌，它是纯黑的锁定，其他的锁定要么是这种半色的，要么就是这种纯色的，就是没有这种纯黑的纯假情报。对，然后这个是3v3模式才用的，就是你普通的咱们平常玩那种5人6人模式就不应该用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加进来了，就是在黑名单这种本来就已经很血雨腥风，就是像这种什么你见的那些小马哥呀，什么职业杀手那种武将，就本身就已经很强很强的那种版本里了，700就几乎就是一个无敌的存在，就是你无论你是拿潜伏还是军情，你基本上只要拿就对了，因为你每次打锁定，你不仅自己能抽3张，你能筛选一下有没有锁定，然后你还能把一个手牌分给队友，所以说他当有队友的时候就会更强一点。就即使是他打酱油，他的酱油任务是获得5张以上红蓝情报，就是有点像6姐，对，他也是收集情报，但他需要5张真情报。但即使这样，选酱油他都很厉害，因为你甚至可以杀光全场，就这种程度的。然后说到700，我就不得不提起我大学的室友劲儿。然后我应该跟你提起过，对，他是我们每个人都能把700用的很强，但是他是真的能强到很强，强到无敌的那种。就是我甚至都不记得他用700输过。我记得有一次他那个用酱油，然后他当不是5张真情报算赢吗？他就拿了1把的牌，因为他锁定他抽牌就越来越多嘛，他最后就和斗地主一样，手里十几张牌。然后他说好，1张红文本真情报红文本，然后8张调虎离山，就是把全场人都调了这种。然后有一次他也是特别顺，然后他手里就是8张锁定，你要知道8张锁定就相当于额外的24张牌，就粗略估算啊。然后他有一次就是好像打军情或者潜伏需要灭掉对面的人，然后他就打好黑那个调包是文本纯黑的调包，然后直接扔出来8张锁定，就那种就到这种程度，就真的是很强，就强的很不平衡。然后也就是说，这张3v3的黑锁定就千万不要加到游戏里，因为它会严重影响平衡。就自从有一次我认真读了说明书，把这张牌拿出去之后，这张牌就没有影响700那么厉害，就是明显武将就平衡下来。不然的话，就是你看到其他武将就根本都不用看，只要因为当时我们每个人发3到4张武将嘛，你根本都不需要选，你就选700就对了，就到这种程度。700的第一个技能就是也是它贯穿300都有的一个技能，就是它可以在他人的回合中使用锁定。锁定本来是只能在自己的回合用，然后它可以在他人的回合使用锁定，这个就是又显示出来它作为军情潜伏时候就会很强，因为比如说对方调出来的是这种黑文本，当有明确的地方进攻目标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补锁定，而且补锁定的同时你还又能摸手牌，就非常强。但是这个带来的问题就是很容易出 bug， 就那种情况会很复杂，你让我现在想还真想不出来一个。就当很多人在共同抢一张情报的时候，就当很多人同时打出劫或锁定这些的时候，就很容易出 bug。所以这个就是它的特性吧，我觉得。然后它的第3个技能是
当你宣告胜利时，你可以带一个女性一同胜利。就我之前不是说过吗？风声的女性既指女武将，也指女玩家。对，然后我记得很久很久之前，我还是新手的时候，我们去军训，当时带着风声去的，然后玩过一次风声。我当时还是新手，还不太会玩这个游戏，但我记得就是当时应该打的是个7人局，3军3前，然后一个酱油。然后我记得特别清楚，当时我们有一个朋友叫血哥，而这个血哥因为他总是一血，但是他不是说撸啊撸里那个一血，就是他是风声里边一血，因为他有个习惯就是他玩什么武将都喜欢要情报，但是你要多了总会有黑情报嘛，然后他就经常拿手里一堆黑情报，自己就把自己拿死了，就甚至都不用别人来杀他，就他自己就死了，就这种程度。然后有一次我记得他明明玩的是军情，然后他一直在给潜伏送红情报，就对于我这种新手来说是完全理解不了的操作。然后直到我们玩完才发现，就是因为他一直在给700送情报，他玩的是一张女武将。然后所以他想让700带他赢。对，然后他把700送赢了之后，然后700宣告胜利的时候就可以携带一个女性一同胜利，然后他就一起赢了。所以他是打酱油的吗？他是军情，他是潜伏的这个地方。OK。对，好吧。就这也是战术之一吧。我觉得这怎么说呢？你不能用普通的道德观去衡量这种战术，但是我觉得这还有时候还挺有意思的，给风声多了一些不同的战术和思路吧。我觉得700这张牌它本身机制就很强了，所以它的大招反而就看起来很普通了。它的大招就是底下这个黄技能，你的任意一张直达当做锁定使用，且不能被识破。我觉得这个技能反而就显得就没那么有用，因为你顺风的时候锁定本来就很多，这个更是那种逼不得已了，就是你现在非常需要锁定，你把随便一张直达扔出去，关键是直达往往是识破，你知道识破就是让所有功能卡牌都无效那张牌，对，它其实往往是识破，然后就显得很鸡肋，说实话，就有一种像那种怪盗99的大招急中生智，我记得好像叫，就说你可以把自己的一张情报收为手牌，假如说你有3张黑情报，你快死了，你直接拿一张当手牌，你就活了，就这么简单，就是一个很试一下好像没啥用。对，就很鸡肋的存在，你也很难说它没用，但就是很鸡肋。然后最后再说一个我之前的一个经验吧，算小经验总结，就是之前我们规则不完善的时候，有一个很不好、很错误的打法，就是没有把700这张牌完全开发的一个打法，就是当你传出黑密电的时候，你特别怕它转一圈回来到自己手里，你就会去锁自己的上家，你强迫他去拿这张黑密电，然后你自己就不拿了。对，这种你看起来一时你觉得哎自己好像没拿到黑情报，但关键是你一旦这样做了，你扔出去锁定，其实不一定能回来一张锁定。你摸3张牌，其实不一定能回来锁定，往往导致就是你真正需要锁定的时候，你手里没有锁定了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我自己的经验就是，当牌库抽完的时候，700会更强，因为风声的牌库一旦抽完洗牌的时候是不把试探放回到抽牌堆的，所以这样的话，锁定的密度就会越来越高，所以你就有更多的机会抽到锁定。然后你一旦打出锁定，你就抽到更多的锁定。所以一旦到后期的话，比如说7人局剩下5、6个人的时候，对吧？甚至更少的时候，700基本就空场，就无论他是用锁定给队友递情报，还是他自己想去送黑情报给对方，就很简单。就我记得我有一把就是靠第2个抽牌队赢的，当时基本上就是把除队友以外的所有人都消灭了。那感觉就是别人手里只有5张的选择范围，你手里有20张，肯定对，真的就像我们最开始跟你说的，就是真的就像斗地主一样，手里一手牌，然后关键是他那把的队友还是个伊甸园。你知道伊甸园什么技能吗？对，他每次监视情报，他抽一张牌，然后一旦他
别人使用识破或者破译，他可以概负5将。所以然后哇，那俩人就手里拿的牌肯定都是他要的牌呀。对啊，然后他关键是他可以分识破或者破译给伊甸园，然后伊甸园又能摸牌，又盖回去。对，最后就是场上就是他基本就是2个人2打5，然后就他们手里20多张牌，每个人手里20多张牌，然后别人手里可怜就2、3张牌，你说那能赢吗？那没法玩了。对。OK。我就希望这个视频能给大家当一个电子榨菜，要是无聊的时候可以看一看。如果对风声有兴趣，我把自己打风声的故事讲给大家听。记得3连哦！点赞、关注、投币。对，转发、弹幕。弹幕。没错。